其实大足石刻啊，都是的，不单单是宝顶山啊，包括北山，还有周围一大片都是石刻，只是这里比较，对吧，精华，所以刚刚也带大家看了一些精华的东西啊。那我们今天就再转一个地方。大家好，老印路游记终于结束了这次的最大的一个副本啊！虽然是短短的6天还是7天吧，但我觉得像过了好久好久。现在我们距离我们的拖挂还有300公里啊！这一段今天大概是4个小时左右的高速吧。过去之后还不知道拖挂怎么样了，停在那边停了6天了吧，还7天了。走的时候看到已经结蜘蛛网了，那我们瞬移过去吧，看一下停了6、7天的拖挂现在是什么样子了。好，我们到家了，先看一下，回来了。玩了6天有吧？去了好多地方，丰都、涪陵、重庆里边城区里边，再去了璧山、大足，对，然后再回来的。回来的时候蜘蛛网没有了，好像蜘蛛网没了，本来上面有蜘蛛网。下雨什么下雨？里边还好，没什么味道。有味道啊？稍微有点，通风就行了。主要看一下电。哇，96%啊！出去的时候是90%，然后所有电器都关了，只剩下冰箱。那就靠太阳能。6天。6天6%。对，可以。逆变器一打开就冒烟，你看哈。现在我关了，然后有一股焦的味道，这里边也不烫啊。我现在再把逆变器开一下啊，它屏幕都没有显示什么东西。电源我也开一下。逆变器的问题，这里边关掉，屏幕也没有，有逆变器打不开了。对，好，现在是这个情况。其实我们在出副本1个星期之前已经闻到焦糊味了，但是想这几天没人住嘛，先把这个问题放一下，所以把所有电源全部关闭，我们去出了副本。那1个星期回来之后呢，这个问题还是在等我们吧。刚刚把电源什么的都打开，或者总闸全部关闭再打开。现在问题查出来就是这个3000瓦的逆变器它有烧糊味，那这个逆变器是需要返厂的。那我刚才跟厂方的技术人员电话沟通了一下，他们是说把这个拆下来之后寄过去，但是我现在已经在重庆这边接近成都了嘛，所以我们打算明天直接开着拖挂直接走高速，先到成都他们厂里去，把这个事情搞清楚搞好，顺便还有一些小问题到时候也一并全部搞定了。还是在自己的小房车里边舒服啊。
然后空调也开起来了，反正明天进厂了，今天还有90多的电，开一晚上，再费电也够用。就我现在是什么心态啊？一开始开着这个拖挂，之前去露营去测试的时候，脑子放松下来的，但是身体是没有放松下来的。身体这个东西很怪的，你一定要在一个范围里边，你待好久，然后慢慢你的身体才会去适应，才会去放松下来。那么那个时候我等于一回家我是放松下来的，我在拖挂里边我是身体觉得不是很放松的这种感觉。那现在拖挂待惯了之后呢，我会觉得到了酒店，虽然对吧，条件也很好，空间肯定是比拖挂大，那么字面上是比拖挂住的肯定要舒服的，但是行程也太赶，然后东西啊搬上搬下的，所以造成了身体上就没有放松的这种感觉。今天一回到拖挂，感觉好像整个人都放松下来了。那其实这个就印证了一句话，就是金屋银屋不如自己的草屋啊。你一个地方，你一个环境待习惯了，你自然而然就会放松下来。那你放松下来之后，你再去休息啊，再去睡觉，这是真正的会很舒服的一个状态。给它拌一拌，今天早上就随便吃一点啊，酸奶加麦片，麦片还是巧克力味道的。等我们吃好之后呢，就去成都了，因为逆变器坏了，所以要去成都的工厂里边维修，包括是一些侧边杖杆子也断了。那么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之前好几次嘛，水箱它的水每次总是加到70几80升左右就没办法加进去了。那么之前也跟厂方沟通过，他们说是你要慢慢加，它是分2个水箱的，它因为里面有空气，那么我也根据这个方法慢慢加，但是没有一次加到过140升。好，最后一个红绿灯，我们就要到厂里了。啊，然后这前面那个厂房，你看旁边有那个位置就可以停到边边上就可以了。啊，今天过来就也没办法做什么事情。对，我估计明后天都不行，明后天刚好就赶巧了。那个，逆变器冒烟要换一个，还有那个侧边杖，明天之内给您弄好。可以，那车就丢在这里吧。我车丢在这里，我自己外面找地方住吧。也可以。好，把一些东西都拿好了，然后今天车子后车就停在这里，然后明天的话就进那个仓库，进车间开始做保养啊、维修方面的。终于跟这2位兄弟的车子放在一起了，像一个车队一样的。先去找一下今天晚上住的酒店，然后离这边近一点吧，就不要很远了，万一有什么事情就可以随叫随到了。来成都，我第一个想到的不是吃火锅，也不是逛街，我第一个想到就是把这家伙搞定，该修的全部修好，心定了才能玩。车子应该不在里面吧？要在直播啊。我拿车子是在哪里？在后面吗？车子是吧？对。坐一下，我跟你讲。好的，好，现在在拖挂的厂里的休息室，然后刚刚去工厂车间看过了，看了一下我那边正在维修的拖挂。因为车间里边它不方便拍摄嘛，所以我就没有带设备过去。在这里简短的跟大家说一下，首先是第一个侧边杖，它帮我换掉了，因为是在保修期内的，这是一。第二个呢是逆变器我问了一下维修师傅是什么问题，他帮我说，因为可能会存在，比如说是下雨天有
潮湿，因为充电的时候它这个盖子是没办法全部关进去的。逆变器呢，它也帮我换好了啊，换了一个新的。其他一些小问题都基本上都解决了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水箱的问题。水箱问题他们查下来是它加水口到水箱中间的一根管子它有破损，他说所以说是没办法完全加满，加到140升嘛。那这个问题其实我等会等他们彻底修好之后啊，我会把后面拖挂拖到龙头边上，用我的计量器放光水，然后重新去加，看一下这次能够加多少，好吧？那等着也是等着啊，这边正好是南极星的展厅，那我看到跟我车子现在有不一样的地方，有一辆他们新款的，主要我看一下有什么跟我不一样的地方，因为它这款是全新的嘛，这里都没什么不一样，先看外面啊，拖头啊什么都没什么不一样，无非不一样的地方啊就是上面啊它是平升顶了啊，因为大家应该都记得我那辆车是斜升顶的嘛，你看它是平升顶了，整个可以升下去，那就意味着里边的空间看上去就跟它通透了。来进来看一下，确实感觉通透了，对吧？就觉得比以前大好多，对吧？其实我觉得灯带有很大的作用，灯带对吧？进来感觉敞亮了，就更懂软装了。南极星更懂软装了。还有一点就是我们原来这里不是挂个电风扇吗？对，我们原来这里是自己挂了个电风扇。斜坡的时候，就你往这里，就桌子上这里抬头的时候容易碰到。然后你看它这边还有增加了大的窗户，它是2层了。哎，外面防水。对，外面防水的，里边是保温的，然后这边是透气的。现在如果买的小伙伴就感觉可以考虑的，但好像又涨价了一点。又涨价了？对，我没了解过啊。大家如果知道的话，可以说一下。这里的话就没什么改变。前面没什么。前面没什么，前面都差不多，都是这样的。就现在看什么都觉得比我那个好。人家肯定在升级。洗手间看一下。洗手间没什么换。但洗手间我要吐槽的一点是就我们现在用下来就这个龙头太低了，造成你洗牙齿牙刷杯太短了，所以我们后来龙头这里装了一个固定的，这样洗手洗什么都方便了。里边最后一个状态给大家看一下，确实蛮通透的，对吧？好，现在下雨了，但是下雨归下雨，我这个车子到底能加多少，我还是要测试一下的，对吧？那现在就等于是把它放到最低，对，然后水龙头先把里边的全部排空已经水箱里的水已经放了差不多了，我们等它最后全部放完，然后是把它关了那等于是现在是一个完全水箱空的状态。要摇到多高最高了，最高了，摇不上去了。摇到之后，打开水箱。我去开，你去开3.7、3.9再走，对。然后就全程就不减，到时候我会快进的就如果这次加了之后，确实上面显示就
我不要什么正好140升，肯定会有误差的啊。如果能够有120-130升，我觉得接下去就对我们走川西或者是进藏，我觉得对我是一个极大的心理安慰，因为之前一直没有加过超过80升嘛。那么通过这一次在厂里边试一下，如果真的是之前有问题，那现在维修好了，那我觉得是最好的，对吧？出来了，满了，又满了76，现在是76，你看一下这个，对吧？还是不行，还是不行，对77，把水关掉吧。好，那最终我们测试下来，我就算现在龙头关掉的一个吧，81.5升，就80升不到，那跟我们之前其实是一样的，它就满的一个状态。所以我们继续跟厂方沟通，具体是什么情况啊？现在加到115了。然后估计对，因为早上他们师傅跟我说是问题解决了，然后估计加到120多吧。真的，我们第一次加到3位数的升数啊！吐了啊，吐了，接关了130啊，可以，这个问题总算解决了。走了，拜拜。好。好了，前车后车都挺好，完美。今天我吃意大利面啊。好了，我的面好了，派头螺蛳粉还没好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可以吧？螺蛳粉开了，还是我这个看上去卖相好，对吧？跟大家做个小总结吧。其实我在昨天其实也还很纳闷的，因为毕竟水箱这个问题没有。他们也没查出来，还在继续研究，没有解决的时候，我昨天晚上想了好多，其实，不过好在今天彻底解决了。我先等会儿吃，我还是跟大家把这个问题最直观的说清楚吧。它最终问题是，它这个下面有2个水箱，它这个用铝箔包的保温层的，它这一块就是副水箱，然后主水箱和副水箱。它中间是有一根管子连接的，看到吗？就是这根管子，然后这个是副水箱，这个是主水箱。加水口这里水加进去之后呢，先经过下面的主水箱，通过这根管子之后，再到副水箱里边去。那如果副水箱满了，那它慢慢才会进到主水箱。那主水箱满了，慢慢，它水就溢到这个加水口这里就吐了。那么我之前是为什么加不进呢？在它这里其实还有一个回空气的，
我这没带哈，它里边有一个小管子，是回空气的，它是回副水箱和主水箱里边的空气，把它回出来。因为你水加进去，如果空气不回出来，里边就有强压了，那你水就加不进了。排空气的管子里边有水，造成了副水箱的水你放也放不出来，因为它真空吸在里边了，放也放不出来，所以造成我每次加，其实我每次只加到主水箱里边的70几升、80升不到。后如果听了我的还是感觉听不懂，那大家就想象一下，一个瓶子里边如果抽真空之后，你再往里边灌水是灌不进的，就是这样的道理。关于南极星这边呢，我觉得确实是从一开头到最后，他们一直在很积极的响应，然后也跟我在一起在联系。所以经过这件事情之后，我会慢慢对南极星多一份信任。这其实就是客户和商家通过沟通之后慢慢形成的一种信任。所以我觉得信任在了，接下去以后如果还碰到什么问题，那就更加好解决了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，如果喜欢请记得关注点赞。我是老鹰，下期见，拜拜。我以渺小爱你同行的旅程。车子放在那里了，然后我先走了。明天他们快修的时候，你提前跟我说吧。我反正就在这里附近。现在118了，还在加。我们就是水开的要比昨天要缓一些，现在是加到这么多，然后这边就往外溢了，估计再放一会儿还能再加一些。我以渺小爱你同行的旅程，我以短暂爱你不朽的旅程。